谁懂啊，家人们！娇气的话呢，一大早的起来煮饭吃了之后，太阳还没有出来，冷丝丝的，什么都不想做，所以就一直坐在火炉边那里烤火。现在的话呢，已经是快10点啦，就拿了平时喂猪的那个盆打了一瓢那个薏米蜜，然后抬出来瓮板路这里放着，沏上一点芭蕉，给它搅拌均匀，去喂给那个少妇母猪。拌好了之后抬过去倒在猪槽里面。我本来是说要进去刮那些猪屎的，但是不知道是怎么回事，这个少妇母猪的话呢特别的滋。我把芭蕉倒进去了之后呢，打开门说是要去刮那个猪屎嘛，它的话呢就在里面跳来跳去的，还吓了我一跳，而且时不时的就在里面发出那种的声音，我直接就不敢进去刮那个猪屎了。1个月以前给她找了男朋友，不知道是不是怀孕了，所以才那么滋。把猪啊还有鸡全部喂好了之后呢，我就进来睡处这里整理之前洗好的这些衣服，一直丢在床上。今天的话呢，没有去哪里干活，长表在房子后面那里抬那个土过来门前那里钉。我的话呢，就可以在家里面整理衣服，捡出来的这些脏衣服的话呢，就给它全部抱过来洗澡间这里丢着。姐妹们有没有同款的老公和孩子呀？衣服吧，他不是说是这一件穿脏了之后呢，再穿另外一件，总是那件捡起来穿一下，这件捡起来穿一下。说脏吧，好像又不是特别脏；说给他装起来吧，又穿过一下。都不知道跟他们说了多少次了，就是不听，总是那件穿一下，这件穿一下，而且他穿了之后呢，脱下来也不放在一处，总是丢在床上混合洗好的那些。我们这个小家呢，那些地板都不太行了，而且加上它又总是生水嘛，所以我们家浴场那里的话呢，又有那个泥巴，踩来踩去呢，家里面也是长了满满一层那个泥巴。隔一段时间，门口那里又得用那个铲土的给它铲一下才扫得干净，不然扫了之后呢，那些泥巴还是长在地面那里，看着就好像没有扫的一样。
小花朵睡出那里，她去上学了之后呢，小九玉吃东西总是躲在里面吃，所以搞得到处都是垃圾袋。我跟她说，吃东西的话呢，要放在垃圾桶里面。然后小九玉还跟我说，没有垃圾桶吗？要放在哪里啊？因为我家的话呢，之前是买的2个垃圾桶呢，到后面有一个不见了。也不知道是丢哪去了，怎么找不到，只有一个嘛。现在只有一个的话呢，放在唐妈西那里，所以其他房间就没有那个垃圾桶。小九玉嘛，刚刚你跟他说的时候呢，还知道把汤撕开了之后呢，吃了那个袋子就拿出来外面这里垃圾桶那里丢着。如果你不说或者是去忙了没有看到他的时候呢，吃了东西就是在哪里撕就丢哪里了那个袋子。从上午的11点多钟，快12点的时候呢，就进来睡处这里整理衣服，还有铺盖窝那些。现在的话呢，已经是下午的3点多钟，马上就4点啦，才把它全部给扫好了。扫好了之后呢，就是这个样子了，姐妹们。每次打扫的时候，有一些东西呢，你丢了又害怕用到，你不丢吧，放着放着又是好几个月了都没有用到。今天的话呢，厨房那里有一些时间有点长的那些佐料的话呢，我全部都给它拿丢了。虽然说在家里面，但是从早饭吃了之后呢，一直到现在都没有吃过，肚子也是特别的饿。我更好。今天晚上饭倒是煮呢，但是菜那些呢，一家3口的就简简单单吃焦鸡吃剩下的，然后呢还煎了几个烤肠，其他的2个都是焦鸡吃剩下的，预热了一下。他们父女2个还吃饭，我提前吃好了之后呢，就先来洗澡间这里把洗好的这个衣服拿下来，水桶这里给它水干水分。姐妹们，你们洗衣服用这种半自动洗衣机，你们都是水几次呀？我的话呢，就水2次到3次这样的。老茶，快来晾衣服哎！这个小九月儿真的是太调皮了，总是爬上爬下呢。我叫长表去晾那些洗好的衣服，但是呢，他在房子后面那里没有答应我。我的话呢，就跑过来一看，结果看见小九月在那里打秋千。衣服就让长表慢慢的去晾，我的话呢，就赶紧来洗这些锅碗瓢盆啊，还有杯子那些。我们家这里的话呢，太阳背的有点早，才4点多钟5点的时候呢，太阳已经完全都背上去了。将洗好的这些碗筷全部放在碗柜里面，
然后我带你们去看一下我们在这后面那一座山，现在太阳照着黄黄的，特别的漂亮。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了。